还有在海面上来说，现在还是要严加的戒备。那从雨量的，我们现在海面上要特别的注意的，还有风浪的部分哦。风浪的部分，在这个图里面呢，在越接近台风中心，就是风以及浪比较大的区域，可以看到今天的话，台风是逐渐的往北移就是到今天晚上的时候，台风的位置。所以今天的话，各地的风浪其实都是比较大的。那特别是比较接近台风中心的东半部地区呢，有可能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那台风中心附近，在比较接近台风中心的地方呢，还有可能更高。那其他的像西半部地区的浪高呢，普遍来说，最大浪高还是有可能出现3到4米以上这样的浪高。那另外，今天在海面上还是要特别注意长浪沿海各地跟外岛呢，还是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大家在海边活动还是要特别注意安全。那至于风力的部分呢，我们从观测上来说台风影响期间最大的风力呢，还是出现在兰屿，那阵风有高达17级以上。那另外比较强的阵风呢，还有澎嘉屿的最大阵风也有来到12级。那另外成功的最大阵风呢，也有10级这样的阵风出现。那至于在未来预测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未来风力比较需要警戒的地方，比较大的地方呢，还是会出现在我们的东半部地区，那以及北部的新北还有基隆这些地方。那随着台风的逐渐的接近未来呢，在宜兰还有新北的风力会逐渐的增强。在在宜兰的部分呢，有可能大的风力呢会逐渐出现10到12级这样的比较强的阵风。那在新北的部分，新北主要是比较强的阵风会出现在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这些比较沿海的地方。那最大的阵风有可能10到11级。另外，基隆呢也有可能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这样的大小。那特别提醒大家就是虽然这个台风的暴风范围呢曾经笼罩全台，但是在西半部地区呢因为受到地形就中央山脉的阻挡，所以西半部的风势上来讲普遍没有东半部地区来的这么大。但是在大台北地区北部的沿海跟南部的沿海呢，还是有可能，以及外岛的部分，还是有可能出现8到9级的强阵风。大家还是要注意，今天的风浪都会是比较大的。那至于雨量的部分呢，我们从观测资料上来为大家做个说明观测资料上从昨天累积到现在，那比较明显的雨势呢，还是出现在我们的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那目前为止呢，其实在中部地区的雨势呢也开始明显的增加。那累积雨量2天的累积雨量的部分呢比较大的雨量还是出现在台东的兰屿。那累积雨量最大的2日累积雨量有高达221毫米。那另外花莲的部分呢也有211毫米这样最大的累积雨量。那宜兰的雨势现在也是相当明显所以在宜兰的西茂山2天的累积雨量也已经高达195毫米。那至于现在的降雨的状况呢，我们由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那比较明显的雷达回波，也就是比较大的雨势呢，现在看起来还是出现在台风的中心附近，它跟地形作用的影响所以比较大的雨势呢，还是出现在我们的宜兰跟北部地区。那另外受到它外围环流跟地形的作用，可以看到中部的雨势也明显的开始增加。另外南部，特别是山区的部分呢，也是现在降雨越来越多的部分所以未来在定量降水预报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整个降雨的趋势。从降雨的趋势上来看可以看到今天就下午，这是今天的下午到晚上。那这个是晚上到凌晨，接下来是凌晨到明天的清晨，那明天的白天之后的雨势可以看到今天的降雨热区呢主要在下午之后呢，会集中在宜兰北部地区中部地区以及各地的山区这种雨势其实会一直持续到今天的明天的凌晨这样的情况。到了明天的凌晨之后雨势才会逐渐的减小。那所以整个降雨热区今天要特别注意的各地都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那特别是在山区北部山区各地的山区北部地区东北部地区呢都是要特别严加戒备的地方。那最后提醒大家，今天呢随着
台风的逐渐的往北走哈，所以整个虽然台湾各地的风浪都是比较大，而且有长浪发生的机会，而且接下来的降雨呢会出现在宜兰跟我们的西半部地区都是要特别注意的。另外呢，受到台风外围环流沉降的影响，今天在我们的东南部地区还有可能出现局部的焚风这点也请大家要特别注意。另外，台风今天还是适逢中潮到大潮的期间哦，所以在低洼地区呢如果雨势比较大又适逢大潮的话，还是要特别注意会有一些积淹水的现象。以上是这节最新台风动态的内容。好的，接下来进行媒体提问的回复，请广纪委请问第一个问题：降雨热区将从台中随着风向改变而未来会到西南部，请问这样的降雨会持续多久？好，那我们就借由定量降水预报图来说明就是除了随着台风的逐渐往北走可以看到未来降雨的区域呢会逐渐的朝西半部、东北部地区这样的区域来移动。那可以看到整个热区呢，第一个当然就是我们北部，就是雪山山脉的这一带。那另外整个受到台风环流的影响整个西半部地区都是特别是山区的部分呢都是降雨热区。另外要注意的就是台风往上走之后带进来一些西南风可以看到这个西南风其实呢其实也是在影响着南部地区，甚至到明天的白天这样西南风的影响都会比较持续，那使得我们的在我们的中南部地区恒春半岛明天白天之后还是有可能出现比较大的雨势。好，第二个问题，北台湾雪山山脉西北侧的迎风面，接下来的降雨状况如何？另外，东南部是否接下来可望脱离风雨威胁？先西北部的降雨，然后在东南部是否可以脱离威胁？好，那刚刚也如我定量降水预报说的就是接下来的雨势呢是比较集中在我们的西半部地区，特别是在北部，可以看到就是雪山山脉西北侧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呢，其实在是接下来比较降雨比较热的区域。那这样的雨势呢，可能要持续到今天深夜之后，那甚至在凌晨，在比较明天白天之后的雨势呢，才会真的明显的趋缓下来。那刚刚第二个问题是，另外是东南部地区接下来是否可以脱离风雨的威胁？那再来的话，第一个我们先讲东南部风的威胁东南部虽然说现在距离台风逐渐远离，那风的威胁上来看，还是要特别注意东南部地区接下来会有一些西南风，所以东南部地区其实在西南风的影响下风势上来讲还是会是比较强劲的。不过雨势上来看呢，东南部渐渐的比较偏向在背风侧，那可以看到它的雨势上来说有机会明显的比较缓和下来。再来一个问题是，气象局在之前一直提醒民众碰上中到大潮，那么配合今天下午涨潮的时间跟风向，有哪些海岸需要特别留意？是，那如果以大潮的位置上来看今天下午大潮的位置会比较偏向在淡水以南一直到嘉义东石这边，这是本岛的部分。那在外岛的话，澎湖、金门、马祖都是今天下午要特别注意的地方。好，目前线上的最后一个问题是民事恩如的，请问双北在上半天风雨还没有增强，是螺旋雨带还没有到吗？那么双北的风雨何时才会增强 ？OK， 好，这个台风的特性就是它的雨带呢比较接近在台风的中心附近所以在它的比较靠近中心附近的雨带还没有到之前风雨的状况是比较没有那么明显。不过随着它的逐渐靠近，我们预计下午之后，双北的雨势呢就会开始，雨势跟风势都会开始逐渐的明显。那如果我们刚刚的风跟雨的预报上来看在下午之后呢，双北台北的整个北部地区特别是北部的山区还有宜兰都是接下来要特别注意的地方。好的，由于线上没有其他提问，我们这节的台风警报说明到这结束。非常谢谢大家的收看。下场的警报记者会是在下午2点40分。
警戒的区域。那在海面上的部分呢，基本上各海面呢，除了在巴士海峡南部，在巴士海峡以及台湾海峡南部还在它警戒范围之内，其他的警戒之外，其他的区域呢，还是在它的警戒范围之内。所以陆地上来讲还有在海面上来说，现在还是要严加的戒备。那从雨量的，我们现在海面上要特别的注意的，还有风浪的部分。风浪的部分，在这个图里面呢，在越接近台风中心，就是风以及浪比较大的区域，可以看到今天的话，台风是逐渐的往北移，就是到今天晚上的时候，台风的位置。所以今天的话，各地的风浪其实都是比较大的。那特别是比较接近台风中心的东半部地区呢，有可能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那台风中心附近，在比较接近台风中心的地方呢，还有可能更高。那其他的像西半部地区的浪高呢，普遍来说，最大浪高还是有可能出现3到4米以上这样的浪高。那另外，今天在海面上还是要特别注意长浪沿海各地跟外岛呢，还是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大家在海边活动还是要特别注意安全。那至于风力的部分呢，我们从观测上来说台风影响期间最大的风力呢，还是出现在兰屿，那阵风有高达17级以上。那另外比较强的阵风呢，还有澎嘉屿的最大阵风也有来到12级。那另外成功的最大阵风呢，也有10级这样的阵风出现。那至于在未来预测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未来风力比较需要警戒的地方，比较大的地方呢，还是会出现在我们的东半部地区，那以及北部的新北还有基隆这些地方。那随着台风的逐渐的接近未来呢，在宜兰还有新北的风力会逐渐的增强。在在宜兰的部分呢，有可能大的风力呢会逐渐出现10到12级这样的比较强的阵风。那在新北的部分，新北主要是比较强的阵风会出现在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这些比较沿海的地方。那最大的阵风有可能10到11级。另外，基隆呢也有可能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这样的大小。那特别提醒大家就是虽然这个台风的暴风范围呢曾经笼罩全台，但是在西半部地区呢因为受到地形就是中央山脉的阻挡，所以西半部的风势上来讲普遍没有东半部地区来的这么大。但是在大台北地区北部的沿海跟南部的沿海呢，还是有可能，以及外岛的部分，还是有可能出现8到9级的强阵风。大家还是要注意，今天的风浪都会是比较大的。那至于雨量的部分呢，我们从观测资料上来为大家做个说明观测资料上从昨天累积到现在，那比较明显的雨势呢，还是出现在我们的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那目前为止呢，其实在中部地区的雨势呢也开始明显的增加。那累积雨量2天的累积雨量的部分呢，比较大的雨量还是出现在台东的兰屿。那累积雨量最大的2日累积雨量有高达221毫米。那另外花莲的部分呢，也有211毫米这样最大的累积雨量。那宜兰的雨势现在也是相当明显所以在宜兰的西茂山2天的累积雨量也已经高达195毫米。那至于现在的降雨的状况呢，我们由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那比较明显的雷达回波，也就是比较大的雨势呢，现在看起来还是出现在台风的中心附近，它跟地形作用的影响所以比较大的雨势呢，还是出现在我们的宜兰跟北部地区。那另外受到它外围环流跟地形的作用，可以看到中部的雨势也明显的开始增加。另外南部特别是山区的部分呢，也是现在降雨越来越多的部分所以未来在定量降水预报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整个降雨的趋势。从降雨的趋势上来看可以看到今天就下午，这是今天的下午到晚上。那这个是晚上到凌晨，接下来是凌晨到明天的清晨，那明天的白天之后的雨势可以看到今天的降雨热区呢主要在下午之后呢，会集中在宜兰北部地区中部地区以及各地的山区这种雨势其实会一直持续到明天的凌晨这样的情况。到了明天的凌晨之后，
雨势才会逐渐的减小。那所以整个降雨热区今天要特别注意的各地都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那特别是在山区北部，山区各地的山区北部地区、东北部地区呢，都是要特别严加戒备的地方。那最后提醒大家，今天呢，随着台风的逐渐的往北走所以整个虽然台湾各地的风浪都是比较大，而且有长浪发生的机会，而且接下来的降雨呢，会出现在宜兰跟我们的西半部地区，都是要特别注意的。另外呢，受到台风外围环流沉降的影响，今天在我们的东南部地区还有可能出现局部的焚风这点也请大家要特别注意。另外，台风今天还是适逢中潮到大潮的期间所以在低洼地区呢如果雨势比较大又适逢大潮的话，还是要特别注意会有一些积淹水的现象。以上是这节最新台风动态的内容。好的，接下来进行媒体提问的回复，请广纪委请问第一个问题：降雨热区将从台中随着风向改变而未来会到西南部，请问这样的降雨会持续多久？好，那我们就借由定量降水预报图来说明就是除了随着台风的逐渐往北走可以看到未来降雨的区域呢会逐渐的朝西半部、东北部地区这样的降雨区域来移动。那可以看到整个热区呢，第一个当然就是我们北部，就是雪山山脉的这一带。那另外整个受到台风环流的影响整个西半部地区都是特别是山区的部分呢都是降雨热区。另外要注意的就是台风往上走之后带进来一些西南风可以看到这个西南风其实呢其实也是在影响着南部地区，甚至到明天的白天这样西南风的影响都会比较持续，那使得我们的在我们的中南部地区恒春半岛明天白天之后还是有可能出现比较大的雨势。好，第二个问题，北台湾雪山山脉西北侧的迎风面，接下来的降雨状况如何？另外，东南部是否接下来渴望脱离风雨威胁？先西北部的降雨，然后在东南部是否可以脱离威胁？好，那刚刚也如我定量降水预报说的就是接下来的雨势呢是比较集中在我们的西半部地区，特别是在北部，可以看到就是雪山山脉西北侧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呢，其实在是接下来比较降雨比较热的区域。那这样的雨势呢，可能要持续到今天深夜之后，那甚至在凌晨，在比较明天白天之后的雨势呢，才会真的明显的趋缓下来。那刚刚第二个问题是，另外是东南部地区接下来是否可以脱离风雨的威胁？那再来的话，第一个我们先讲东南部风的威胁东南部虽然说现在距离台风逐渐远离，那风的威胁上来看，还是要特别注意东南部地区接下来会有一些西南风，所以东南部地区其实在西南风的影响下风势上来讲还是会是比较强劲的。不过雨势上来看呢，东南部渐渐的比较偏向在背风侧，那可以看到它的雨势上来说有机会明显的比较缓和下来。再来一个问题是，气象局在之前一直提醒民众碰上中到大潮，那么配合今天下午涨潮的时间跟风向，有哪些海岸需要特别留意？是，那如果以大潮的位置上来看今天下午大潮的位置会比较偏向在淡水以南一直到嘉义东石这边，这是本岛的部分。那在外岛的话，澎湖、金门、马祖都是今天下午要特别注意的地方。好，目前线上的最后一个问题是民事恩如的，请问双北在上半天风雨还没有增强，是螺旋雨带还没有到吗？那么双北的风雨何时才会增强 ？OK， 好，这个台风的特性就是它的雨带呢比较接近在台风的中心附近所以在它的比较靠近中心附近的雨带还没有到之前风雨的状况是比较没有那么明显。不过随着它的逐渐靠近，我们预计下午之后，双北的雨势呢就会开始，雨势跟风势都会开始逐渐的明显。那如果我们刚刚的风跟雨的预报上来看在下午之后呢，双北台北的整个北部地区特别是北部的山区还有宜兰，都是接下来要特别注意的地方。
好的，由于线上没有其他提问，我们这节的台风警报说明到这结束。非常谢谢大家的收看，下场的警报台记者会是在下午2点40分。